一，从此不再掉头发。一位老中医开了一个方子，专治掉头发，非常有效。关键是这个方子非常便宜，一共是3种药：鱼肝油、胱氨酸、维生素 B6， 都是1天3次，按着瓶上说明吃几片去吃。记住，3瓶一起吃，不要间断，比其他药有效得多。2，一个单方不再怕冷。如果有体虚怕冷的朋友，特别是中老年朋友，可以试一试。一，大枣5至6颗。2，枸杞7至8颗。3，桂圆4至5颗。4，红糖1小块。方法是每天晚上熬水喝。以上原料既可以说是中药，又是我们平时的食品，所以应该没有副作用。至于用量，可以因人而异，不一定非得按照我说的数量不可。3，牙疼药方。牙痛奇效，吃后20多分钟止痛见效。配方：氟派酸和去痛片各2片，同时服下，对大多数牙疼具有奇效。20多分钟后保你吃啥啥香。氟派酸本和牙痛毫无关系，但和去痛片配药，却对牙痛产生了奇效。你不妨一试。如果嗓子、牙龈发炎了，在晚上把西瓜切成小块，沾着盐吃，记得一定要是晚上，当时症状就会减轻，第2天就好了。4，口腔溃疡药方。当溃疡严重时，疼痛难忍，碰都不敢碰，什么都不敢吃。配方：白矾发面用的，用刀片刮下少许细味，以能覆盖创口为准，然后上到创口上，静候5分钟即可。8小时以后即可正常用餐，第2天再上1次药，就基本康复了。5，快速根治脚气的独家秘方。选用同仁堂生产的口腔溃疡散1元瓶，脚部清洗后，可用消毒棉沾药涂于患处，也可将口腔溃疡散与婴儿霜混合后，涂于患处，连续治疗3天就可治愈。腔溃疡散的主要成分为氢氦，在体外对炭疽杆菌、肺炎杆菌、致赫氏痢疾杆菌、霍乱弧菌、金黄色和白色葡萄球菌皆有抑制作用。将口腔溃疡用于治疗脚气是一个绝妙的方法。6，治咽炎，治一个好一个。金银花15克，桔梗20克，甘草10克，陈皮10克，青果15克，用1000克水煮开后，再用温火熬至45分钟，过滤后的药汤中加入蜂蜜，分3次服用，连服5、6天即可。此方对疾、慢性咽炎都有特效。7，根治打呼咬牙。睡觉时口含结皮1块，含15分钟后吐出3至5次，可根治打呼咬牙。8，嗓子牙龈发炎。如果嗓子、牙龈发炎了，在晚上把西瓜切成小块，沾着盐吃，记得一定要是晚上，当时症状就会减轻，第2天就好了。9，皮肤粗黑。靠化妆品增白皮肤，只能一时掩饰，治表不治本。用白醋与甘油按2:1混合，常擦皮肤，1日2至3次，能使皮肤湿润，减少黑色素沉积。1月后皮肤即细腻白嫩，洁净光滑，富有弹性，充满美感。此方对遗传性黑皮肤均有疗效。10，除面部皱纹。鲜黄瓜汁半两，
加入等量鸡蛋清约1只蛋搅匀，每晚睡前先洗脸，再涂抹面部皱纹处，次日晨用温水洗净，连用半至1月，以使皮肤逐渐收缩，消除皱纹有特效。11. 除面部色素斑。先西红柿汁与蜂蜜按2:1混合，涂脸部，过10分钟后洗净，连用10至15日，能将黑色素分解，皮肤变白红润。12. 牙出血经常出血或刷牙引起。花椒10粒，醋3两，近2天后口含，一次3分钟，一日2次，连用5天有特效。13. 牙齿变白。刷牙时在牙膏上加上一点小苏打，刷3次后牙齿洁白如玉，牙锈自然脱落。14. 如何治酒糟鼻。白萝卜切成片，蘸白醋擦患处，一次3分钟，一日3次，连用1周，可治愈15。湿疹可以用丁氏草本特效膏，这个有卖的，搜索下，可以治疗各种湿疹，草本配置，无任何副作用，适合各类人群。16. 偏头痛。用白色的萝卜皮贴在2面的太阳穴上，每晚贴20分钟，可治偏头痛。17. 失眠症。将大葱白切碎放在小盘内，临睡前把小盘摆在枕头边便可安然入睡，连续几天可治失眠症。18. 跌打伤筋。将韭菜捣烂，少兑一点小男孩尿，贴在伤处几小时即可消肿，3日后可以恢复正常。19. 防衰老。先西红柿捣烂去汁，加少许白糖，每天用其涂面，能使皮肤细腻光滑，美容防衰老极佳。20. 减肥。每天用干荷叶10克，干冬瓜皮20克，泡热水喝，可泡2至3遍，连用1至2月，有去后腻、刮油脂之功效，是减肥者首选特效方。饭后45分钟至60分钟，以每小时4-8公里的速度散步20分钟。热量消耗最大，最有利于减肥。如果在饭后2小时后再散步，效果会更好。21. 茉莉花清爽易紧肤。取未全开的茉莉花花朵浸入冷开水中，密封静置数日后，兑入少许医用酒精即成。洗脸后拍在脸上，可收缩毛孔，清爽肌肤。22. 醋与甘油嫩肤。将醋与甘油以5:1的比例混合涂抹面部，每日坚持，皮肤就会变得细嫩，